这个钱不够了，就剩1毛钱了，能不能跟你买一点？没有，妈来。我们阿姨，我今天这个钱不够了，用这个1毛钱给你买个茄子好不好？就买你就买印度的，我买。哦，阿姨，我今天这个钱不够了。没有，出百米。跟你买一点嘛，下次不给你嘛。不买，出百米，不讲究的，出百米买。大叔，我这个钱不够了，能用这个1毛钱跟你买2个丝瓜吃吗？下次补给你行不行？啊？行不行呢？啊？你拿2个丝瓜你要啊？不是没钱了吗？没钱了，给你买2个嘞。啊，给你啊，给你吃。给我吃。啊。你称一下吧，看多少钱。不吃了，给你吃。给我吃啊？这么好啊？那我真拿走了。啊，拿来。哎呀，没有。多少钱一斤？你卖多少钱一斤？啊？你平常卖多少钱一斤的？3块钱一斤啊。没有没够的就拿。够了。啊？够了，我们4个人吃。4个人吃。嗯。给你。还给多2条。大叔很大方哦。那我拿走了。啊，拿来。谢谢了啊。全部要了。要你吃要了。老板拿钱过来了，拿袋子装起来，用这个袋子装好行不行？来，装起，把这个收起，我给现金给你。那个老板给钱给我了。大叔自己种的还是翻过来的？自己种的。自己种的。哦，这样子的。这个是叫什么角瓜？丝瓜。为什么这么有角呢？不应该叫角瓜吗？啊？不是啊。我们那里没有这个瓜嘞，怎么吃的？是这样子啊？不是煮熟吃的啊？煮熟吃的。煮食啊？就是刨干净那皮啊。刨干净这个皮，然后这样咬。生不吃的，煮熟的。煮熟啊？我以为像黄瓜一样这样子吃的哦。不是的呀，煮熟的。哦，要煮几成熟？炒也可以啊。炒也可以。煮汤行不行？行的。啊，行啊。鸡蛋。哦。原来是煮熟吃的，我以为是黄瓜。这个不是黄瓜呀，不是黄瓜。不是。对，搞错了。好吧，反正。哦，这里，刚才这几个没上称呢。没事。这个一起称了。不要紧啊。不要紧啊，那你不让你亏本吗？是不是？我说了，下次来给你钱嘛。刚才老板说有钱了，给你钱了。来，称起来。68块钱。哦，68哦。我给钱给你哦。大叔，你贵姓呢？姓杨的。姓杨，木字杨。啊，木字杨。哦，来这里软不软？不软。啊？不软。50。我的钱包。60。58呀？68。啊？68。58、60、70。大叔，今年多大年纪了？65岁了。65岁，跟我爸差不多，叫你叔叔。叔叔，2块钱不找了啊？不找了。你刚才，我想问你一下，刚才你不认得我，为什么愿意送丝瓜给我吃？2个丝瓜有什么？没值钱的2个丝瓜。没有关系的。2块不找了，大叔，不用找了，真的不用找，不用，2块钱不会找了，好不好？刚才你也帮了我，然后嘞，
好人是有好报的。看你这个面相啊，是很有福报的人啊，嘿嘿，祝你家庭幸福啊。然后这里啊是我一个心意啊，送个小红包给你。得了，来收着，好吧？谢谢。哎，然后今天这里卖完了就可以回家了吧？开不开心？开心啊！然后呢，日行一善啊，然后积福积报啊，祝你家庭幸福，好不好，大叔？哎，我这个送点东西给你，大叔，送2盒这个透骨贴给你用。就是如果家里有人腰痛腿痛啊，都可以用。那个不要，没有腰痛那些是吧？啊，这是香港的透骨贴啊，哎，透骨贴，你可以送给有需要的人嘛，是不是？哦，再送几包这个榨菜给你吃啊，榨菜，然后炒肉丝啊，下面条都可以的。那我先走了啊。今天我也完成了第1位结交有缘人，我是出来结交有缘人的啊，扮成这样子，不是真正的这样啊。是大老板不是大老板哦，走了，再见啊。我下一位有缘人结交有缘人去了，再见。哎，拜拜。那个说，我没有钱。给2块钱买包子吃。色香的人儿漂流在外头，3天没吃饭了，3天没吃饭了，给2块钱买包子吃。哎呀，没力气了。能给我2块钱买包子吃吗？能给2块钱买包子吃吗？买个饭吃。我要吃包子，2块钱有没有？没有，我没有2块钱。没有。能给2块钱买包子吃吗？小朋友，给我1块钱啊！哎呀，这小朋友这么好啊！小朋友，你给我啊！哦，你在这里做什么？我来买菜。哦，买菜。哦，小朋友啊。1块钱够吃一个包子。1块钱。给我2块钱啊！谢谢你啊，谢谢啊，谢谢你啊。能给我2块钱买包子吃吗？肚子饿了，好人有好报，好人一生平安。能给我2块钱买包子吃吗？好人一生平安。3天没吃饭了，给2块钱买包子吃。给2块钱买包子吃吧。给2块钱买包子吃。给2块钱买包子吃。小朋友，回去了，大姐，这是你儿子啊？哎呀，小朋友，你刚才给叔叔1块钱哦，你怎么这么善良呢？这么好呢？对，老师教，对，要帮助，有事要帮助。我靠边上靠一点，跟你聊2句。哎呀，怕不怕叔叔啊？不怕了。不怕，你几岁了？7岁了。啊？7岁了。7岁，这个是你妈妈。哎呦，你妈妈也很好啊，也后面又给了1块钱。你们是出来买菜的？对，这里菜便宜，我们这里菜是2块钱一把，3块钱，我们那里要3块钱一斤，这一把有1斤半。哦，你是在哪里过来的，大姐？从那个庙头那个乡镇过来的。庙头。我一个儿子读中国海洋大学，一个女儿读广西卫生学院。哎呦，好厉害哟！在家等着我买早餐回去做。哦，这个还有一个双胞胎。还有一个双胞胎。好厉害哟，大姐，你这样子，然后的话，这个小朋友真的很懂事啊，也非常的。还有一个还没吃饭呢。还没要走了，这样子，
我给个红包，好不好？然后让你好好学习，天天向上，好不好？买一点那个文具啊什么之类的，好不好？叔叔也没有什么那个的。来，我们那个，哇，我这个手咋了？啊？这个吧，这个纸巾，大姐可以用得上。这个是那个软头发的啊，来，这个红包给你了啊。谢谢啊，我要买我。好，慢走啊，好好学习啊，谢谢大姐。哎，走了。